有朋友留言问说咽炎一直都不好，这个怎么办？总也不好，要考虑慢性的可能性了。一个慢性的咽炎要先变寒热，后变虚实。变寒热，你看嗓子红的、疼的明显的，这是热性的。淡红疼的不明显的，这就是寒症。那么慢性咽炎的热症一般来讲它都是肺胃热盛，还有一个不断的刺激，比如说吸烟，比如说一些特殊的工作，像老师、播音员，还有一些人呢长期的吃辣。那么这个怎么治？你要分析一下，它既然热盛，要加清热的药，而且是利咽的药。最常见的你可以考虑用延康含片配伍甘草桔梗，甘草桔梗汤，这是《金匮要略》的方子，专门治咽炎的组方。那再加什么冬苓草，这个是专门治咽喉的一个清热解毒的药，治疗咽喉疼痛。还有薄荷、冰片，这两个药都是辛凉的药，既可以清热解毒，也有通络的作用，就是防止这个寒凉淤在局部。另外一个要加一些热性的药，比如说艾纳香，它是个辛温的药，它和薄荷、冰片配合起来通络，把淤在局部的这个热血清掉，一个清一个散。那还有热邪时间长了，它容易伤阴液。这种肺胃热盛的人，实际上他经常会有阴液不足的现象，而且咽喉疼痛时间很长，这个局部的热盛容易伤阴。那怎么办呢？稍加滋阴药，玄参、麦冬。这个方子是个名老中医治疗慢性咽炎的一个方子，它适合于热性的，比如说肺胃热盛的慢性咽炎。当然呢，因为它加了一些辛散的药，它治风热导致的咽喉炎也是可以的。也就是说，急性的咽喉炎它可以用，慢性的咽喉炎也是可以的。如果嗓子不红或者淡红，不怎么疼，但是受寒之后明显的话，这个时候就是寒性的慢性咽炎了。你要考虑它是不是阳虚，如果是阳虚的话，你就要温阳了。